小看吸尘器，女王蜂栽了。汪汪汪汪汪汪，大家一起去做工。做什么工啊？你看我们虎头蜂多威，大家都怕我。按摩弟，来桑吉勒。女王不好啦，有消防队来抓我们。哈哈哈。拿着鸟东西就想抓我，这不是用来绑马尾的吗？哎呦，不太妙，这东西吸力怎么这么强啊？啊！别转了，别再转了，我头壳蒙恰恰。一般猎棚啊，拢爱暗时啊吼，猎只会拢有蛇，啊，你离蛇爱猎就袂走，所以你爱。这吸尘器跟吸尘器来吸的时候哦，你看不了多少。哼，真是一世俗成千古恨。我太小看你了，吸尘器，不小心被吸到，就跟我一样变成蜜蜂酒了。谁来帮我转告同类啊？请按赞分享一下吧。